我跟你说，这里的鱼就是这么多，看什么东西？就只有你一个人。呢？就是没人钓鱼。这真的是海洋牧场啊！我就问你敢不敢来吧？啊！朋友说他家附近有个无人荒岛，总能发现鲸鱼、海龟，甚至是鲨鱼的尸体，邪得很。可偏偏那里大鱼多到离谱，经常能看到金枪鱼群靠近捕食。真的假的呀？听着后背发凉，但真的想钓啊！算了，咬咬牙冲吧！我勒个去，终于到了，就是对面那个无人小岛。趁着现在潮梗还没涨上，咱们得赶紧走过去。抛开鬼故事不说，这地儿来就够费劲的。要不是为了钓鱼，给我1万块我也不过来。来了，中了，中了！哇！哇！大到！人家来了，星斑裸颊鲷这一类扁头、长脸、鸭子嘴加性感厚嘴唇的鱼都是裸颊鲷属的。国内的鱼商会统一叫它们连尖或者龙战鱼。这种鱼最喜欢在珊瑚礁和沙滩间闲逛，肉质细嫩鲜甜，炖汤、红烧、香煎全拿捏。高驰帮我记录，中了一条大连尖。总感觉哪有一股浓浓的臭味，就是那种尸体腐烂后的臭味。不行，我得找找这个味道哪儿来的。怎么啦，富贵哥？不知道什么动物的尸体，好大呀！我好臭哎！啊，这是什么呀？这呢？超大3米，不对，只有小1米长啊！这个鱼死之前应该得有半吨重啊，看不出来了，已经死了很久了。我天哪，那好像是海龟啊！死了，已经干了。哎呦天哪，这个地儿怎么回事？好不知道啊！我靠！快，我去！天哪！这2只海龟都是体型很大的成年海龟，应该是在海里被捕食者攻击后拼死逃上岸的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虽然我是铁打的，但耐不住遇到的全是打铁的。我那异父异母的亲兄弟真没吓唬我啊！这里该不会有虎鲨吧？这家伙成年个体在3米以上，体重将近1吨，号称是海里的巨型垃圾桶，什么都吃，而且有非常多的杀人记录。就算把我扔海里都不够他塞牙缝呢，拉我兄弟一起可能刚好够一餐。这要是钓上来，那可真是既决高下，也分生死了。看这水面上的架势，海鸥是一群群的来，下面不知道有什么大家伙在顶着小鱼追。为了防止钓到鲨鱼拉不上来，赶紧把我的重型家伙事儿整上，果断换上铁板，把饵沉到5米深，让铁板一直在中上层水域呈现快抽和飘落的姿态。我来了，大到脱了啊！没脱，我啊！GT 啊，不是金昌，这骨头不信干不过你，开玩笑，还想跑？这个坡非常的陡，所以咱们果断呼唤队友带着超王 P 酱前去抄鱼。哎呦我，来，好，行了。这个阿纳昌参虽然国内叫它金昌鱼，但实际上它可是 GT 的亲戚，怪不得拉力这么牛逼。太大了，我们2人吃不了。下次有谁能加入我们的钓鱼团队吗？这东西喜欢集群活动，水底下应该现在还有鱼群。继续，来了，这不会真的给我来条虎鲨吧？1吨的大家伙！我先不跟他挣扎，那来，打桩了，我靠！行了，见好就收了，这天眼瞅着就黑了，岛上连个人影都没有，再钓下去指不定谁钓谁呢。倒也不是我怕，主要是路亚他本来也没法夜钓，对吧？